大家好，我是毛老师，今天讲一下三门问题。三门问题是数学中非常有名的一个概率问题，如何通过概率取胜。那么看一下它背景，三门问题在英文中叫做 Monty Hall Problem， 因为呢它最早是来自于美国的一个电视游戏节目，这个主持人呢名字就叫 Monty Hall。 在这个游戏节目中呢，参赛者呢可以看到三个门，关闭的门，一扇门后面是一辆汽车，非常豪华的。另外两个门后面呢，各藏有一只山羊。那么参赛者呢，当然想要得到这辆汽车。他随机呢，选了一个门。节目主持人他知道背后门背后哪一个藏的是汽车。那么他呢，把剩下两个门中的一扇门打开，露出其中一只山羊。他就问这个参赛者，你要不要换另外一个门？还是说你就是选定你自己第一次选的门不换？那么换和不换就决定了赢得汽车的概率是多少。好，回到三门问题，我们来具体分析一下子。那么车在哪个门后面各有三分之一的概率，车有可能在这，也有可能在中间，也可能在后面，那无所谓。那么一个一个分析，那分成三种情况。假如说第一种情况，车在一号门后面，那么这边对应一，这边对应二，这对应三。情况一，车在一号门后面，那么我选了个一号门，也就是说我是选中了的。这时候我分两种，一种是换，一种是不换。如果是换的话，那么就是拿不到车子了，不管是开哪个门，那我是得不到车，那我们就是赢的概率是零。假如不换，不换的话，那我赢的概率是一。好了，这情况一。那么情况二，车不在第一号门后面，车在二号门的后面。这时候换的概率，由于我选的是一号，然后主持人呢把这个三号门打开了，主持人把三号门打开给我看是羊，这时候我换的话，那么一定能得到这辆车。但如果不换的话，那我就得不了车。好，第三种情况，车在三号门的，三号门的后面。好，车在这。那么这时候呢，主持人会把二号门打开，给我看二号门后面是个羊。那么这时候我换的话，我就直接得到车了，在三号门后面，得到车了。但是我不换的话，还在一号门，你得不到。好了，把三种情况综合考虑，在主持人没有打开第二扇门，没有问我要不要换之前，我第一次要选，那么概率的确是三分之一。但是由于后面呢，主持人给我多提供了一个信息，跟二十一点电影里面也一样的，多给我的信息就多给我一个机会。这时候我换，除了在第一种情况以外，剩下两种情况我都能得到车，除了第一种情况我得不到车的。也就是说，在三种情况，我们车在三种情况我们都分析过了，我得到车的概率是三分之二。如果换，但是得不到车的概率呢是三分之一，也就是说我是有优势的，这是换的结果是这么多。大家清楚没有？我们把车分别放在三个门后面进行分析，放在一号门后面的话，那么换是得不到，不换是得到。那放在二号门后面呢，换是得到车，不换是得不到。放在三号门后面呢，换得到车，不换是得不到。也就是说三种情况，换的话除在一号门是零拿不到，剩下两个都是一，是不是两个一是占了它的三分之二？那如果不换的话呢，就在一号门后面得到的是一，后面两个都是零，也就是说它得到概率是三分之一，所以说一定要换，换的话我的概率增加了一倍，是三分之二。好，这就是这道题的解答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